老公，你怎么不开灯啊？先别开。老公，你的脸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有个老客户不满意买回去的沙发，找人来闹。我明天去一趟陶城解决这事儿。老公，要不这样吧，你把展厅关了，我养你。老婆，谢谢。我去帮你拿药。疼吗？没事。我轻一点啊。老婆，我轻一点，轻一点。顾延成，要让你再疼上千百倍才够，我亲爱的老公。老婆，那我走了。嗯。照顾好自己。注意安全。注意安全。拜拜。钱呢？我的钱呢？妈，我的钱呢？小文不怕，小文不怕，妈有钱，妈能救你出来。温若云，这手机怎么在这儿？卡呢？卡呢？完蛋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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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能救你出来。不是都说好了解决了吗？为什么他们还是能找到我吗？我的身份被暴露了，你知不知道？连那个商宇都已经掺和进来了，那温若云一定已经知道我们转移财产的事。不用再等了，百亿上市集团就是他为了拖延时间给我们画的饼。那现在怎么办？现在怎么办？我已经……你妈妈得了老年痴呆，还没享几年幸福吧？你别动他！对不起，一切，一切对不起，算我求你的，你别动他啊！算我求你的，一切，你别动他行吗？我会想办法弥补这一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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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切。温若云，都是你逼我的。如果你按照我的剧本，乖乖的住进精神病院，或许我还能保你的命。女人太聪明，只会害死自己。原
原来你们一直在监听啊！嘉义和若云都是逼我的。老婆，老公，公司的上市专线小组已经搭建起来了，接下来我会请专业的事务所完成审计还有验资的工作，但这期间可能会需要一些大量的资金流。我在想说，我能不能抵押我的部分房产？老婆，那本来就是你的资产，你可以随意支配啊。这种事儿啊，不用跟我说的。老公，你真好。为了让这个局做得足够逼真，成功的骗到这对母子，还有一个关键人物必须参与进来。谁呀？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？自从那次你找我聊过之后，我认真的反思过了。当时我不知道你对顾言成的感觉，我也只顾着我自己开心，忽略了你的感受。妍飞，我想通了，我不想要因为一个渣男就毁掉我们多年的姐妹情感。如果顾言成是真的爱你的话，我愿意退出，我愿意成全你们。我就想说问问你，还愿不愿意回来公司继续担任设计部总监？你还记得当年的我们吗？你要的香草拿铁，让我尝尝你的。哎，这不一样吗？唉，一想到毕业了就要分开，好难过。你少胡思乱想了，我们跟那些毕业就分道扬镳的闺蜜可不一样，我们要当一辈子的好姐妹。我呢，想毕业后继续从事设计，我要当最厉害的珠宝设计师。好啊，那我开公司，捧你来当我的首席。你说的啊。来，干杯！干杯！你们找谁啊？这里是特护区，不能随便乱进。我是小文的妻子，我们来探望我的婆婆。小文每个星期都来看她妈妈，还特意嘱咐亲自来打扫房间卫生，其他老人羡慕的哟。啊，对了，我特别感谢你平时照顾婆婆，这是一点小心意，我想要跟她单独聊一下。哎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这个我们不能收。啊，那这样吧，那你们先聊，我先出去啊。谢谢，谢谢啊。没想到顾言成的亲生母亲在这里，看来她就是周兰。直到这一刻，我才发现，我们从没触及到顾言成深埋的秘密，他隐瞒的真相，也许就藏在这个老人身上。周兰，我是顾言成的妻子，想陪你聊聊天。阿姨，您能不能和我们说一说关于您的儿子小文的事情？小文，对。小文别怕，别怕，妈想办法，妈有钱，妈有钱。阿姨，别怕，别怕，小文很好的。阿姨，你别紧张啊。
我儿子不见了，我儿子不见了。没事的，阿姨，没事的，没事。阿姨，小文很好的。好，阿姨。小文，看来无法从他这里问到顾言成的事情了。但如果尚宇都查到这里来，他会不会出事？身边的人说没有见过他，他应该没有来过。他可能是有什么事情耽误了，你别吓唬自己。你看，我说吧，他没事的。老婆，好点了吗？怎么样？先坐。你看吧，就是因为补品吃少了，身体才会虚，还总想着孕吐，现在还热乎着呢，赶紧吃。老公，我有件事情想跟你说。不着急，咱们吃完了再说。来，老公，其实我最近一直会去公司，是在忙上市的事情。上市？顺利的话，下个星期就可以在香港上市了。这样到时候公司就会由30亿的资产变成100亿集团。可是我从来没有听你说过公司有上市的计划，怎么突然间提起来这个？我想由你来替我管理公司，担任 CEO。我这不是怀孕了吗？我担心以我的身体状况，到时候没有办法兼顾好公司，所以我希望由你来帮我管理这个100亿的集团。这样到时候等肚子里的宝宝出生了，我就可以安心的在家好好的照顾他。老公，我知道这个担子很重，你愿意接受吗？怎么样？你们这对贪婪的母子，对我的提议心动了吗？老公，好好考虑考虑。补品凉了，我再去给你热一热吧。老婆，房本我已经准备好了，给你。谢谢。哼，顾言成，这只是第一步。3亿顺利追回，干得漂亮！那这么漂亮的日子，咱是不是得做点好吃的庆祝一下？我来。哎，你俩谁也不用来啊！一个脸上刚好的伤，一个肚里刚怀了我大外甥，你俩在这等着吧，我做饭去。啊！哦，来了来了，快！快来，若云，快坐。快，尝一尝，看看合不合口味。谢谢。来，喝一杯吧。好。敬过去的伤痛，敬如今不易的新生。那我就敬咱们未来的圆满吧。啊，干杯！真的跟王姨做的菜一模一样，是吧？嗯，没事，这你都吃吧。这个我没有放太多辣椒，都是孕妇可以吃的。这一桌都是若云爱吃的菜，商律师，你也太偏心了吧？多吃少说，听话，啊。对了，这个房产证能不能留在你家？
会不会太麻烦你了？不会，怎么会呢？你记着，若云，在我这儿，你是唯一一个永远都可以不用见外的人。谢谢。那我先给放起来啊，你们先吃着。要没有这些钱，我跟顾延成也不会走到如今这个地步。别感叹了，你要是没有这些钱，你根本就不会遇到他。错的不是钱，是人的贪心。那照你这么说，结婚的意义又是什么？没有意义。我之前告诉过你，所谓的爱情，所谓的婚姻，不过就是人呢为了名正言顺的搞点颜色出来，他们扯出来的遮羞布而已。我反对。从通俗意义上讲呢，婚姻的本质啊，就是为这个社会创造稳定的劳动力，以及稳定的社会结构。婚姻法也从来没有要求过人们非得为了爱情而结婚。只是咱们人们自己觉得爱情就是婚姻的终点。但其实婚姻的本质上就是资源整合，嫁错人和不嫁人，都不是婚姻本质，经济才是。说得对，说得对，一针见血。哎，但我不是这么想的，我还是觉得，我爱一个人就是会想要娶她，我还是觉得两个人应该接受3餐4季的洗礼，一起携手白头的。说回正事，顾延成那边还有拿去倒卖套现的3000万珠宝都还没有追讨回来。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视钱如命，他应该会把这些黄金藏在一个他认为非常安全的地方。照你这么说，我倒是想起来有一次我去展厅找他的时候，发现他不在。若云姐，顾先生有事去陶城了，要下午才能回来。陶城？有一个老顾客每个星期都会订一张沙发，顾先生都是亲自去送货。什么老顾客？我方便看看吗？他每个星期都会去陶城出差，给一个叫周兰的人送沙发，但日期不固定。这事交给我吧，你俩别出面了，你俩也不方便。不行，我们一定要再找一个办法，让顾延成再去一次藏钱的地方。我有一招，以牙还牙。尚律师，对不起，这次是我们的失职，没有提前查验患者的精神鉴定证明。派出去的车已经回来了。你们的失职？你一句失职就可以解决所有问题吗？什么也不用说了，你们等律师函吧。若云她没事了。真的？谢天谢地。贷款不在顾延成的名下。老婆，一会儿我陪你去公司吧。我昨晚非常认真地考虑了你的提议，所以我想先去公司一趟，熟悉一下各部门的运作，看看自己到底能不能够胜任这份工作，免得到时候给你添麻烦。老公，不用着急。这件事情我还没有正式在股东面前提过，等我在股东大会上正式完成 CEO 的移交工作之后，你再去公司也不迟啊。也好，还是你考虑的周全。我先去公司了。一切顺利啊。
你确定精神病院的人是因为接到了投诉主动离开的？我会去查清楚是谁投诉的。那你就确认一下，他说的到底是不是真的？知道了。这是顾延成最近的财产流水状况。我们申请了调查令之后，就立刻向银行还有税务系统提交了申请。我发现顾延成的展厅现在的收入情况，连最基本的运营也维持不了。简单来说，他就是在吸你的血。还有，他擅自抵押那些房屋下来的3亿贷款，也不在他自己名下。这个就是帮顾延成做抵押贷款的女人，广通银行副行长。找到她，我们就知道钱去哪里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干杯。让我们欢迎设计部总监闫飞的回归。除此之外，我还有一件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我出于私人原因，接下来会陆续的把手边的工作慢慢的放掉，做好移交卸任 CEO 的准备。而我心中最佳接任人选，就是我的老公顾延成。怎么会是顾延成？是啊，这件事情没有意义。我是公司的最大股东，我比在场的所有人都还要在乎公司的权益。接任 CEO 的日期就暂定在下个月。不能让他发现房产被抵押的事情。我们得先把套现到手的资金还回去，收回房本，放长线钓大鱼。你确认过温氏珠宝上市的消息，到底可不可信了吗？我跟闫飞已经确认过了，温若云已经在股东大会上宣布了这件事。看来温氏珠宝上市的消息不会有假了，我们就等着坐拥100亿资产吧。温总，小曼昨天跟人事部提出离职，结果今天早上就听说她失踪了。失踪？前一阵儿就发现她状态不是特别好了，结果听她家里面人说，好像给她谈了个男朋友，结果被骗光了钱。她该不会想不开了吧？你别瞎说。去跟财务申请一笔费用，让公司以同事的名义去探望小曼的家属。啊，好的。又是以情设局，真该让你们这群人渣吃点苦头。我跟一姐商量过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你手上的盘都会转移给其他组。凭什么呀？凭什么要罚我呀？是沈小曼她自己要寻死，我哪知道她就真死了？我早就提醒过你，沈小曼是温若云身边的人，你怎么敢就这么把她给逼死了？一旦温若云发现不对劲，我们满盘皆输。你少跟我提什么我们，你自己手上又能有多干净呢？你手里的人命还少吗？我告诉你，要不是我拼了命把业绩做上来，他们怎么会看得到我呢？做的再好有什么用？我们只不过都是棋子。你别假惺惺的跟我说这些，
是，你现在是过上挥金如土的生活了，可是那我呢？你还真把自己当成光鲜亮丽的顾延成了是吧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见过你之前狗一样的样子。可是你想过没有？但凡我们有一点做的不好，都会像狗一样被罚。我不在乎。你觉得我熬了这么久为的是什么？我要的是钱，很多很多的钱。现在这个社会，没钱是孙子，有钱才是爷。凭什么你吃饱了饭就要来砸我的碗啊？我告诉你，阿文，断人财路可如同杀人父母啊！阿和，你不光想谋财，还想害命，你现在想把命都搭进去吗？人不狠，站不稳。那些女人活该，要不是她们虚荣，她们贪心，她们怎么会有这种下场呢？之前是你教我的，要会演，要会骗，要会玩弄女人。我告诉你，我早晚有一天会超越你的业绩，把你挤下去。行，我算是看明白了。我跟你说是白费口舌，但是我提醒你啊，你别再出什么岔子，否则我不会放过你。哼，行，我们走着瞧。公司还有多少资金流啊？这些就是公司上个月的盈余。顾先生，这是准备去哪儿啊？下班回家。过了今晚，你觉得还有家可以回吗？顾先生，需要打电话报警吗？哎，报什么警啊？我们跟顾先生都是好朋友。文熙，你先下班吧。嗯。力哥，在小姑娘面前挺会装的，你们也学一学。顾先生时时刻刻都做体面人。力哥，这还没到12点呢，你现在就来催，不太地道吧？你账户里1毛钱都没有，你准备拿什么还？我会想办法的。想。今晚要是还不了钱，我们可以代劳找你有钱总裁的老婆要这笔账，说你偷偷把他的房子抵押。力哥，你不能告诉他，明天我一定还，明天。哎，力哥，明天我一定还你，力哥，你是信贷公司的人已经过来把顾延成揍了一顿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顾延成被打了，真可惜，我没有当面看到他跪地求饶的样子。很好，温若云，你的善良终于长出了牙齿。接下来，你只要死死地咬住猎物，看他们慢慢垂死挣扎就好。我让你给我转500万，为什么不转？我今天付了下盘，造成现在这个局面，都是从你管不住自己下半身开始闹出来的幺蛾子。你得自己想办法填这个窟窿。我告诉你，传承了大家都得死。死的只有你。真他妈够狠的！我明天去趟桃城。他出来了。高副行长，温小姐，好久不见啊！今天是来银行办业务的吗？高副行长，你应该知道我是为什么来找你。
你是要找个地方聊一聊呢，还是要在银行里面聊？是那个香水的味道，怪不得顾言成能够顺利逃险。看来这个高行长也是被顾言成欺骗利用的人。你想跟我聊什么？我想知道顾言成抵押借贷的资金流向。不好意思，温小姐，即便您是顾先生的配偶，我们也不能将客户的私人信息透露给您。高副行长您好，我是温小姐的代理律师商宇。顾先生未经我当事人的允许，私自抵押夫妻双方共同财产。根据担保法规定，银行的抵押无效。现在我依法要求您提供顾先生违规抵押房屋贷款的资金流向，希望您配合。我不想再说第二次。孙娟，他们当时填的放款账户就是用这个女人的身份信息现场申请的。孙娟，她是谁？就是跟她一起来的老富婆。老富婆？这个人吗？对，就是她。还真是母子，都是假名字。你想知道的我都告诉你了，我能走了吧？高女士，你和顾言成的关系我都已经知道了，他利用的女人不止你一个，别再上当受骗。谢谢配合。阿赫，有人在跟踪我，你帮我盯一下。喂，若云。你那边现在什么情况了？顾言成这边拿了一个黑包从敬老院出来了，估计里面应该是黄金。看样子这敬老院应该不简单。我再跟一下，你等我消息啊。你小心一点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佳怡，我打给商宇好多通电话，他都没有接，我担心他出事，想去一趟桃城。我和你一起去。商宇定位的地方就是这里没错。哎，他最后发的这条是什么意思啊？不知道。姐姐，不好意思，我想请问一下，你今天有没有看到这个人？没印象。啊，再问一下顾元成。那这个人你有印象吗？
哎，这个不是小文吗？这个孩子很有孝心的，每个星期都来看望他妈妈。他有个妈妈在这儿。哎呀，老太太得了老年痴呆，就住在里面那个房间。谢谢，谢谢。若云，我们既然来了，不如看一看顾言成把这笔黄金到底藏在哪儿了。好。若云，找到一部手机，打不开，这是坏了还是没电？我去借一下充电器，充上电再试一下啊。小文，阿姨，没事的，小文没事的，你别担心啊，你先坐下，好好休息啊，没事的。大哥，啊，你有这种口的充电器吗？等一下，给啊，谢谢啊，借用一下。我有钱，我有钱！快拿钱来赎你儿子！你儿子赌博输了一屁股债，晚了就见不到人了。拿钱救我！他们会打死我的！快放过我好不好？这看起来不太像在国内啊。是。原来这就是顾言成藏在心中的秘密。我一直知道他小的时候有心理创伤，我以为那是他父亲给他体罚的，但我没有想到事情的真相是这样。我看过很多这种案例，境外的诈骗组织，他们通过录制这种威胁视频去勒索他们的家人，但是一旦尝到甜头，就会立刻加码。所以我猜测，他们收到钱之后并没有放走顾言成，所以他的妈妈才会变成现在这样。所以那些人才可以为了钱不择手段。你让我跟我儿子说两句话，我求求你们不要伤害他，我求求你们了，你们要多少钱我都给你们。不要，我打，不要，给我死里打！求你了，别打，求你了！儿子，你在哪儿？你快告诉妈，你在哪儿啊？行，起来！我有钱，快拿钱来赎你儿子！你儿子赌博输了一屁股债，晚了就见不到人了。妈，拿钱救我，他们会打死我的。哥，凯文哥，放过我好不好？我有钱，等我回去好不好，哥？我给你们，我现在就给你们，你们什么时候能放我儿子回来？我就喜欢这种给钱爽快的。不过你儿子还欠了300万赌债，什么时候还清，我们什么时候送他回喽？300万。他是个可怜人，心心念念着自己的儿子，没有想到却变成这样。他把黄金藏在这儿，居然在这里。喂，小文啊，你走之后有2个年轻的女人过来看周瑜，其中一个叫温若云，说是你老婆。他们进去已经很久了，我有点担心呢。我马上回来。
您好，周兰之前的住院费是1年1缴吗？我帮她把她终身的住院费都缴清。对了，可以麻烦你帮她换一个好一点的床垫吗？费用从卡里扣就行。小文好福气，有你这么好的老婆，有空常来玩啊。发什么愣呢？哦，我打给商玉，他都没有接电话，我担心他。那小子那么机灵，一定没事情的。顾元成恐怕很快就会发觉了，我们得赶快走。这趟收获还是不小的，但我觉得那栋宿舍楼还是有必要去一趟。好。500万利息。力哥，你这是狮子大开口啊！300万，少跟我讨价还价，500万。那我先走了。元成，你帮我准备好房本，我马上回家来取。好。身份证压你，500万就500万，1天后打你账上，房本给我。顾先生，我再跟您确认一遍，提前还款需要支付1%的违约金。违约金直接从账户里扣，赶紧把房本给我。拿好，以后别再联系了。我有事儿，先回家一趟。温氏珠宝员工信息表，原来他们根本就不是什么婚恋诈骗犯，而是境外有组织有预谋的杀猪盘。